肚子其实最难减。优秀，还真是。练练腹肌出来。他们下不去，主要是肚腩太。对啊，你得有那么一套，然后持续做才能减下来。这是肚腩那部分。哎，老板他也戴眼镜了啊。哇，好久不见。生意不错，就咱一桌。哎，老板，你又帅了。之前不是都说那个张玉宁来，就说好多人说觉得聊得特别尬。我虽然没有正面回应，但确实是尬，因为年龄差的太多了。你像这九五的是吧？九五的。八五再多点儿。我跟新哥见过啊，在葡萄牙。总在那阵没事看看他比赛，然后那个吃吃饭什么的。所以我说，就是这回呢，韦世豪跟李磊来，我们再试一试，我们再试试到底是不是能一块儿再这么聊下去。李磊是九二的。那如果说这一次再找不到共同的话题，以后这个年龄段我就不找了。后头就太不行了。我们仨可是一个年龄段的。那你们仨单聊去。这儿还有个九零后呢。来，香草的香草。来碰一下吧。这个也碰。欢迎各位。拿这个炒炒。下面介绍一下店规，在聊天过程中不允许称呼对方的头衔，比如老师、指导、哥等一切带有尊敬意味的头衔。如果称呼头衔即被视为犯规，全场犯规次数最多的人将在最后负责结账。没问题。哦，你刚接着说跟他那事儿。哟，我俩在葡萄牙吗？哦，对，第一次在那个我没想第一次在那个鸡店认识的吗？你非得说鸡店啊？对。吃鸡呗，就现在就说全了，这说全。我还不知道你慈眉善目的，还有这么一段往事呢。好鸡店，谁还没有几个？然后带了一个人儿啊，我以为是他儿子呢。真的，真的。我没看出你慈眉善目的，还你不就俩闺女吗？最后是翻译。没的，这就是翻译。啊，你非得说吃日本料理，我是吗？这是我这辈子吃的最难吃的一顿。那家不好吃，这太难吃了。那天好像是因为什么礼拜天，他有一家店关门，没办法才去那一家，啊、因为别人在嘛，就对对对。礼拜天周日比赛，人国外周日餐厅都放假，我们只能找一家凑合吃了。这叫杀手。你怕戴琳吗？我怕他干嘛呀？多凶啊！我也怕我磊哥，别人谁也不怕。犯规，一直等着呢，真的很专心啊！我这叫什么？这叫杀熟。这叫杀熟。行，我就怕这生鸡蛋，你知道吗？得，头部跟生鸡蛋似的。说谁呢？你这是卤蛋，他那是生鸡蛋。他一上来之后已经得罪仨人了。现在年轻球员越来越没有底线了。他是来队里之后就这样是吗？对，他这种性格挺好，在国外锻炼了嘛，然后跟这种老队员沟通起来没什么障碍，也不说畏手畏脚的。其实他这种性格在中国人里面，我觉得挺需要他这种性格。我们现在队里还谁算是老队员？志哥、大宝，这不犯规了吗？你得犯规。我知道你一说那话我就知道了，你就给我下套，我绝对下套。杨志、大宝、西哲啊，他们在队里时间比较长吧，但就不会像再有像嘉一、周挺在的时候对年轻一辈那么残忍了吧？就没那么老的吧？就没那么老。对对对对，所以整个还是能比较宠着这样的性格。他这种性格不宠也没办法呀，调戏我天天，就他欺负我。啊，他怎么欺负你了？什么司机啥不干呀、啊、他在那治疗啊。小伟帮我拿手机去。我说行，好的。但不都应该是这样吗？年轻队员来了之后，对呀、啊、然后没办法、没让刷鞋就不错了，是不是？给讲讲那会儿你当年轻队员的时候。
拎球，嗯，拿鞋，嗯，陪吃，陪喝，陪睡不陪睡，反正干活的一系列呗。这原来界定严的多吧？差那么一两岁，是不是就？唱的最少得差一波，一波是四岁，以奥运会为界限嘛，没错，四年一个单位，对，以奥运会年龄段特别抢手，像我跟小伟也不是属于奥运会年龄段嘛，就证明我们年龄的真实性，你知道吗？没毛病，绝对的，老有人质疑我年龄了以前，是觉得你面相上不像，还是觉得你可能看我球踢得太好了吗？他是天天这样吗？这个膨胀劲还是那么大，他说我膨胀，你知道他叫什么吗？小鹏哥，膨胀的膨。我跟你是一头的啊。好的，也是好犯规。行，不用多说了，他就是膨胀嘛，无法用言语表达。反正我说他比我膨胀。是时候聊点交心的话了，都割袍断义了，还交啥心啊？我俩表面同事，嗯，就是同事，同事关系。队友都算不上，同事。公开化了已经，怎么了？我们给评评理，对吧？队员不尊重啊？对谁了？对，干什么了？差三岁就敢自称老队员了？在国外没有这一说，你三十多岁的你不也该打他脑瓢也得打他脑瓢吗？对不对？我总觉得我挺悬的，你知道吗？啊，老谈呗啊，一会儿直接就谈脑瓢了。但是国内环境不一样啊。对啊，但我还是很尊重队里面的那些人啊。我觉得小伟说这个没毛病，因为可能在场下吧，你该尊敬老队员，该尊敬尊敬。在场上，毕竟我觉得没有什么老队员、年轻队员之分，就是拿球说话呗。嗯。对，我听以前朱炯跟我讲过，说特里十七岁刚上一队的时候，因为当时我在南昌嘛，我也十七岁，他说特里上一队就把那帮大哥全铲翻了。对。什么左拉什么全铲翻了。我其实说你不要在乎那些东西。记着节目里面我看了说，对，我说过一回，国安其实对内这个啊不是这回事，就这种，我们不能说等级啊，就这个规矩立得特别厉害。这我觉得没有规矩不成方圆嘛。哦，在哪个队都一样，我觉得应该是不光是在北京队吧，可能以前老队员比较多，因为他们可能从那个时候经历过，要像我们经历的比较少，我还赶了一个，就是我就赶上了一年。像老队员都在，然后可能还没来得及训你，就像还训不到呢。就你看，但是他说还是说不出来。不，就我在想名称呀，我不能老犯规呀。像加一他们比我大十几岁，大十二岁，这是年龄最小的了，所以他们可能跟我确实有代沟吧也。然后李磊这儿就是他，即使他这么说，他真说到名字的时候，他还是犯嘀咕，就是这个，就是这年龄的这个是。根深蒂固的，你就没怕的人？他从小就出去了，怕他吗？你这个样，你像是怕他的吗？我没怕他，没有，就下巴颏一指，比我单纯的踢足球吧，对吧？但你可是鲁能足校出身啊，他们都一边大的，怎么弄？都一个队的，有比他大的呀？有接触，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一波人95后吧，可能是不大懂规矩，知道就行了，知道就行了。但是吧，该尊敬尊敬。对吧，你到队里该叫什么怎么称呼，你还是后面得加那个字。包括球场上球场下没有一个说你觉得你怕的。我训练的时候很老实，我训练的时候从来不踢人。他自己生闷气，他有时候可能过人过得不太成功了，他自己就拿球过不成功还过，这可能就在国外养成那种性格，可能在就是现在球迷心目当中啊，他可能就是说他这种说韦世豪耍脾气啊什么的，我觉得这是一种优点，他必须要坚持，他不能说回国了以后就把他这个优点，这些在国外学到好的东西就给抹平了。我觉得还我回来以后还是有变化，换我在国外的时候训练根本不这样，肯定不是。拼得更凶了。你铲我肯定铲回来，我那天铲他一下，给我说我好几天，把我鞋都铲破了，我能不说他吗？不小心铲了要说我好几天。不是不小心，训练之前热身啊，三抢一，他谁都不铲，我一传球他上来给我一大飞刀，把我鞋都铲破了。我抢圈的时候铲的。对啊，还是训练之前的热身。他不膨胀吗？压一压他。那你是故意的吗？我肯定是故意的。这他属于那种跟自己较劲的是吗？对，跟自己较劲，转过来弯，钻牛角尖嘛，一条路就走到底了。
其实他不在国安的时候，我也关注过他，我就想踢死他当时。对，我跟你讲，真的所有队的人都想踢我，就看我这样，从小时候就是，但是接触下来我不是那样的人。这不是现在还想踢死他吗？想，但在一个队里。有时候需要朱九给你一句话，其实裁判那是对的好。我也是这么觉得，你就踢我呗。嗯。对，那 C 罗、梅西从小不是都被踢出来长大？你等哪一天人踢不着你了，你是真牛。就是我看过他们那个小野，他在那个就是那个在葡萄牙的那个葡甲那队训练嘛，完全不一样。那种对抗真就是，就特别凶，就特别凶，也生气也较劲儿。就说那个虽然走，但是每个人其实都是奔球去，即便我是真急眼了，也是奔球去的，你知道吗？就他们很习惯用身体接触，是用身体去踢球。我跟你关系好，我才敢缠你，在中国是这样。没错。没错，就我关系跟你关系不好，我缠我都不敢缠你。哦，是这样，打是亲，骂是爱。对，我希望下次你爱的稍微轻一点。你缠回来，下次让你不就完了吗？对对，你对球队现在很重要。太有大局观了。他懂得为团队付出。哦，这是团队型的。团队型。你是？我自己踢球了。你换个角度想，你自己踢好了，你不就帮了全队了吗？你自己发挥到最大的能力，不就是帮了全队吗？这想法我觉得挺好的。对，作为足球队来讲，这就是从国外学回来的一个像楷模一样的一种思想吧，就思维吧。就是正经足球团队里面就是这概念，个人和团队的关系。我不是说小伟这么做特别对，但是现在这过程就是你必须得有一个试错的，你得允许各种各样不同性格的人进到这个环境里来，他必然有他自己，也不能说站理，而是能站得住脚，能让自己不停地往上走的那一面，这环境得容得下。就我就怕什么，最后上纲上线把这人给逼死了，那就没意思了。说这个人毒，你比如说啊，这个不合群儿，我觉得不合群倒不行，必须还是得跟队友处理好关系。对，团队，你不是一个人踢球吗？毕竟，对，你像他就是属于绝对的团队型的，你就说他绝对懂得为球队牺牲了，跑动距离就能看得出来，每场他绝对跑的最多。我不会跑，我就不会干别的了。他不会踢球嘛，只能跑嘛，啊，就他比别人多跑，比别人冲刺多。有一场去年我记得清楚，就我在上岗的时候和他们踢，有一个那个冲刺距离那个热图，嗯，比如说谁300、100、500什么的，他满了，跑多少？1400嘛，那冲刺距离，嗯，冲刺跑1400，嗯，吴磊也算是高强度跑高的，600-700。我瞎跑呀，没办法。他就是不会踢球，只能跑。对啊，只能跑。但你挺烦的嘛，苍蝇粘人了，你知道吗？老跟着你，你也挺烦，后面老有个东西跟着你，你说是不是？只要我知道我是干什么活的，像这些十号位的选手嘛，他们拿个球啊，像我们这种边后卫，你要需要插上，帮他们就是扯开空当嘛，就还需要有人就是说去做这种事情嘛，不可能每个人都拿个球都像韦世豪一样哐哐带两下射脚世界波，那我也是韦世豪。对吧？我这还有个十号位的，传奇十号位还没说话。前卫嘛，对吧？十号位拿球啊，那就真的像我们这种球员，这肯定跑动数据绝对不好看。但是就是因为他是，就是核心啊。我个别场次也可以。不，你核心你多参与防守了，他没有力气进攻啊。不是，他不需要那种快节奏的来。你像里克尔梅、厄齐尔，不需要那种高强度，你只要他把球拿好。给你传出去，那个最重要的那一下，嗯，他就完成任务了。如果我要是教练啊，我就不在乎这个东西，因为我也不是那种跑动距离特别多的。你是听自己人说话的。他是喜欢有球的，对，嗯，像我是属于无球的。他有球他也不会了。哎，他这嘴是挺贫的，我跟你说，他就每天都这样查我，我只敢查他，别人我不敢查。喂，你们俩真急过吗？我想跟他急，等他如果有一天要离开国安的时候，我就跟他急了。然后我们要踢一场比赛，我严重要求盯他。哎，踢右边，你别逼我先离开国安了，到时候。不敢，真挺欠的，我跟你说。哎，这个，真挺欠的。哎，真的，我要求踢右边后卫。他以为他自己哪都能踢。相爱相杀呀！对，没有爱，只有杀。但你说心里话，你喜欢这儿的吗？我喜欢性格直来直去的，但是他聊着你的时候还挺烦人的，就是缠我都无所谓哈，我也心里有个小本子记着呢。他缠你无所谓啊？对，缠我就无所谓，我心里有小本子，那几个号码我都记着呢。我想这要是搁过去，
龙，周鼎。那我估计能队里就不说话，我估计一天说不了两句话。像周鼎、寻龙他们都属于那种不怒自威的，就那种，资历摆在那，你看他就非常尊敬，就绕道而行。绕的，确实是尊敬，确实是尊敬，真的是尊敬。他俩说话也有共鸣，对，声音靠后，你知道吗？有这个不怒自威的。我本来以为他能说出一两个他觉得稍微心里犯怵的人，他没有。你有害怕的吗？我害怕挺哥。当他刚来队里的时候，他能从右边后卫都能骂我踢左边后卫。这段子我怎么好在这儿听过呀、还有一场踢亚冠，我跟周婷打中卫，有个球想赶紧帮他补位，但是一没补好嘛，叫人进了。当时就想，当时就想从场挖个洞钻进去，然后再给自己埋上。后来周婷对你做了什么？反正当时说了两句，因为他属于那种用球技来去征服人。说了两句还是骂两句？说两句，说两句。上一场跟河南，我看他还踢了，40岁了。他职业性确实好。那天咱们在客场踢大连嘛，然后跟挺哥晚上吃了一顿饭。吃饭的时候，他就说第二天下午他还去踢预备队。按理说到他这个年龄，他完全可以就是说休息，对吧？然后他就一直保持自己的状态。为什么他到这个年龄他还能在中超的平台上踢？就现在的外援水平，就比赛节奏也越来越快，所以他身上确实有现在球员真是值得学习的地方。那天打听了一下，他现在卧底才120公斤。他身体好，他还说别人，他最直接，确实是。因为我靠身体啊，我得跑啊，我不跟你一样拿个球就行，我不行，我得跑。你说有道理。施密特现在就强调跑吧，他德国教练嘛，就是比较注重这个数据各方面。哦，西哲去年刚来上节目的时候是施密特刚升任，他等于第一天训练完了之后就来上节目了。对，挺紧凑的。那时候5天就赢了恒大嘛，那第一场比赛我感觉是他上任以来踢的最好的一场比赛，就把恒大给跑废了哈。那天有点，估计人也没想到我们会这么踢，真没想到，估计。可能那时候前4场人都没有想到说国安能把控球给抛弃了，说去这样高位压迫啊，全场逼抢，然后打法这么直接，确实带来了欧洲比较新鲜比较新的理念吧。就是说给小孩都练吐了。那时候天也热，7月份好像正好赶上桑拿天是吧？对，37-38度。对，那时候下午训练3点训练，教练开始会告诉你今天是一个比较好的天气，我们跑起来吧。冬训都练得狠，交给你来回答。必狠啊，必狠，多狠啊！他是就那种抱着 iPad 看你跑多少，就比如说大家拉体能训练，跑圈什么的，就他看高强度跑，那就是实时每个人的数据监控，实时监控，跑不到不行啊。有一天幸亏他 iPad 没电了，要不还得跑。对，给 iPad 跑没电了，幸亏 iPad 没电了。以后推荐拿个充电宝。对，千万别让他知道。而且这德国教练，我训练结束以后自己还看录像，训练录像。他会看观察哪个球员是100%全力的，哪个球员没达到。他会对照数据，每天都带那个 GPS 嘛，他会对照数据，然后看看你训练态度什么。他刚才那个无尽跑实在是挺可怕的，心里没底儿。对啊，你已经很累了，然后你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就容易跑急眼了，你知道吗？跑急眼了，就你跑，我就是那种跑急眼了，跑烦了是吗？跑急眼了就冲刺呗，就冲呗，你让我跑我就冲呗。较劲，那较劲了，跟自己过不去，冲自己去难受也冲。你冲完了之后，你自己难受，不还得接着跑吗？那还得跑，冲呗，就气啊，发泄，撒不出来，你发泄不出来，你就不痛快。对，就冲刺了，真的。小磊真挺直白，就是心里有什么事儿，一点都不藏着，就都得吞吞吞。那不是你鲁能足教的时候你不打架，你要这脾气，能不打架吗？红牌记录保持者啊，红牌记录保持者，必须的。就教练每次打比赛之前说，如果你要不得红牌、黄牌、红黄牌，我就奖励你一双足球鞋。但我也没有领到过这双足球鞋过。
就有的时候就有都差点害了球队，你知道吗？这教练都气死了。他现在是队里黄牌的保记录保持领先者，那不小心领先了一下。哎，那个四大恶人都谁来着？我不是恶人啊，我又不踢人。那你红牌都从哪儿来呢？我怎么来的来了？我积极反抢得来的，战术犯规。他还真不一样。他这种要不就对抗很强的，就给你过分的力量去对抗这件事儿，但是他不会说去伤人去踢人，不会。那我自己丢了球，我肯定得回头反抢啊。是，都是像那样的场景下拿到黄牌吗？对呀、啊，我很我又没有就恶意会去踢人家。你的同伴表示了强烈的不认同。现在大家踢球都很客气，不能发坏的踢。对，你不能发坏踢人家。你跟刘健不小心就是怼了我一下什么的，给我就怼了一下，那我跟他也没有交情什么的，他就说哎，小伟没事吧。那我肯定是没事呗，对吧？就后来我也踩了他一下，那我也肯定会给他打的。我不是故意踩着他吗？年轻球员真懂事，比以前年轻球员懂事。懂事的那个，你说的、这个、级别不是特别高。我也没有叫对老队员要揍我的那样吧，那才叫不懂事。你跟人家，比如干起来的年龄最大的比你大多少？我第一年踢葡超的时候嘛。我们当时都在，大家都争位置，我俩也同位置。那十号31岁，一个叫波波的一个前锋，在葡萄牙的时候，训练就打起来了，就跟他。你跟他打起来？对，他确实比较狂嘛，毕竟穿十号的前锋。你那会儿多大？18、19。十八九。嗯。那你打架的时候有没有遇到过你打不过的情况下？那有的是打不过。被打。那个可能就没打过。波波打过了吗？打过了，必须打过了。打老外必须不能输啊。你打不过岂不是很尴尬、啊？反正也没录像，谁知道打不打？打起来，谁有谁不会呀、啊？我是实在看不下去了才会生气。就是你鲁能的时候，你经常打架，嗯，然后来去了葡萄牙，经常打架，嗯，回国再没打过。你是喜欢干这件事儿还是？就是以前我们教练也说过，哪有足球队小时候没打过群架的、嗯，对不对？教练反而觉得，如果球队打起来了。嗯、没打那些人、嗯、他可能会更气一点那种，对吧？对，哦，没有团队，我们是一个队，我们跟别的队打起来了，你为什么不上？你在那看啊，肯定是这种，肯定要被歧视了以后在队里，对吧？果然男人都是靠拳头交朋友的。反正我记得跟辽宁队那会儿，可能整个冬训我记忆中很少有一场教学比赛是完整从中第一分钟踢到90分钟，很少认真比赛，就肯定是踢到上半时要赢了可能就是也是踢人家，输了那就更是踢人家。就辽宁队以前的作风嘛，就是说比较粗野一点的感觉，就一踢球反正就急眼。那会儿人也会踢人，会踢人不是现在、啊？你的意思是现在啊？现在不会踢人，因为小时候就咱们选出来，就以前选材啊，选的是运动能力强的，等于就是在一般孩子里面选出来那帮人都是特别灵，身手特别灵活的啊，所以说他们这波人再去踢球。他们就很容易有运动能力啊，因为本身你就是个有运动能力的人，然后你再经过这个专业的培养，很容易你就变成个杀手嘛。我们现在踢球就是踢得很啊，感觉就是大飞铲。其实以前踢球就是就在背后啊，前锋背身拿球啊，你踩一下脚后跟啊，捅一下跟腱啊这种。他主要能跟上，主要他身体好，前头跟上，你甭管你跑多快，我都能跟上你。他们那个年代身球员身体素质太好了，太好了。所以说你想跑，你往哪儿跑？你跑你跑不过的。聊到这事儿上，我必须得先说一句啊，中超脱口秀也不是什么事儿说的都是真的，所以大家参考着听，别全信，知道吧？啊，刚刚小伟也说了，说聊的有点口渴了，咱歇一会儿，画点东西。呦呵，画波波。不是画这个我和波波打架的日子比较好画的两个人，就是选一个蔡慧康或者浩克，老乡，山东老乡，这个也画个容易点的朱炯。咱这个画画的时间限定90秒。哎，我觉得我还以为别人都跟我一样画画都得先画一个圆，画一个圆。你看他是他是，我得让你画一回。韦世豪是从嘎吱窝开始画的，从嘎吱窝开始画的。对，他是从嘎吱窝开始画的。哎，你知道有点人形饼干的意思，你知道吗？然后咋画了个串儿在肚子上？这叫腹肌。串儿。刚刚我出这个选项吧，这两人画的容易有点像，因为浩克跟蔡徐坤不是，啊对啊，都是容易那种都那种类型的。我觉得这个待会儿咱可以竞猜一把，待会儿咱赌这是浩克还是蔡伟康。3、2、1，请欣赏画作李磊的
朱九，就是他拿战术板讲战术，但是你看表情有了，笑，嗯，他是一个微笑的，但是身体为什么这么方了？我刚以为是拿着个电锯在那儿。胖了，朱导是上海那种，那种也是用脑子踢球的。这个、哦、有个对比出来了，那个、像不像？哦，其实嘴唇是可以恢复的。不够厚，那到时候给李磊发微信啊。对，我请欣赏韦世豪化作绿巨人。没事，后排的想笑可以笑出来。七八九十，那就十。为什么是十块腹肌呢？我还以为是串儿呢。没事，多呗。多，肌肉多，肌肉多，肌肉多，显得他肌肉多一样。对呀、啊，我说一看就画到这儿的时候还是个陶俑饼干的状态，怎么底下变成牛蛙了？腿粗啊，大腿巨粗，屁股巨大。哦，屁股在哪儿呢？这你腿是直接连到上身的，正面看不出来屁股，没给他画脸。哦，他老说自己长得帅。啊、哦，我实在说不出来他哪长得好看。而且你知道，到时候会每次都有一个上色版。这个李磊的这个上色版呢，我大概能想象出来是什么样，有可能画点背景了。这个背景应该是火锅了吧？不，这还得是红糖。到时候大家朋友们发挥想象力啊，到我们这儿来上色来。这是因为是留给这能卖多少钱？这别卖了，好吧，咱留着吧，封存价值。我们下面一个环节叫做正问反答。嗯，先是我情有独钟的韦世豪。本赛季有没有信心帮助北京中赫国安获得亚冠资格？没有，因为要夺冠啊。是不是正问永远争第一嘛、嗯、这厉害，两头堵，那这是脑子好使。有人说你踢球特别毒，你觉得是不是？不是的，真的上半场说直来直去，我觉得这不了在葡萄牙时期经常发一些做饭的照片，还喜欢发裸照，是不是经常会照镜子？因为拍裸照一般都会先就是摆这个造型。你也会是吗？嗯，就是会拍一下，就怎么着拍好看。问题是是不是经常会照镜子去调整这些？不是，突来了突来了，这个合适。我每一次就是即将放假之前，我都会特别练一练，怕去海边的时候丢人。您是一位个性球员，有没有因为个性做过现在觉得特别后悔的事？是，完全没有。没有，你都做了做了，有什么好后悔啊？他是晚上睡觉睡着特快是吗？我巴顿知道，我秒睡。你看，笑而不语。我是最近睡不大好，你也知道原因了。我之前秒睡，我们从来都秒睡。换一边的，老乡，身体特别好，是不是因为海参吃的特别多？是。这里有故事吗？这个在听见了吗？您喜欢法布雷加斯，现在跟他是不是一个类型？是。法布雷加斯是什么有什么故事吗？以前小时候那个时候踢球嘛，看16岁人就踢英超了，就特别崇拜他。哦，特别崇拜。嗯。然后呢？然后就喜欢这个球员嘛，没有说想跟他发展成一个类型的。他就有渣的。吓我一跳。球场上您是一名非常彪悍的这种类型的球员，你在家里是不是都会特别怕你？是，就你们家谁，你做主还是媳妇做主？媳妇做主啊。球场上特别彪悍的男人的，就是在生活里特别温柔，是暖男那种类型的。如果是这两个，你选一个是你去可以去交往的类型，你会选谁？正文正答。没有啊，不，只有这俩，只有这俩，没有其他的对比。我提示属猪的和属猴的其实特别大。啊，肤浅。我韦世豪吧。哦，为什么呢？白羊座跟狮子座特别就兄弟更肤浅。还说我呢。下一个。周挺，挺爷是四号，国安的以前的四号。您和挺爷都是四号，您觉得你俩谁更爷们儿一些？我那敢说吗？这其实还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改这个号码这个事，就是挺爷退役之后不是退役啊，挺爷就是不踢了，不在国安之后，您这个四号是怎么拿来的？怎么挺爷说我把这个遗传，不是遗传，我把这个没有
主要是于洋回来问我说穿不穿三还明年换不换号了，说要是他不换号啊，说我不换号他就穿33号嘛，他以前不穿3号啊，正好挺个组嘛，然后你刚才都那么半天了，挺严，没事都悄悄记着吧啊。然后他走了以后觉得就是我比较信服他嘛，想往他这种就是职业生涯这种职业态度方向往他这种方面发展嘛，所以我觉得是一个继承，所以就是选择了4号。单方面还是单方面你俩吃饭也没说，那他也没问这事儿，没有专说这事儿就特尴尬。我还以为今天这么过来啊，这是说哎讲讲说这个号码的由来，原来是被还有想法，不这是4连胜吗？这个4连胜不是4号哈，4连胜周挺我没能帮到你，他也没有多么崇敬。以前这个就是一般你如果是武侠世界，你去一个城市去打探军情的话，一般得先去客栈里面，就是客栈里面人多眼杂，而且大家一聊天又喜欢瞎，就喜欢多说话啊。同样的，咱这个小店蓬荜生辉，经常来一些业内的这种业内的一些人，来一些业内的一些人。今天我从这庞大的这样一个信息里面找到了关于您二位的一些信息。这条情报是由来自上海绿地生花的郑先生提出来的，说李磊这小孩挺腼腆，挺好的。好尬，什么情报？那我觉得应该是郑科伟吧。郑科伟就提供了这么一点点情报。嗯，来自上海申鑫的热心观众朱先生说，去南昌81试训的时候，他对您的第一印象是普普通通。朱姐，当时真的是普普通通吗？当时对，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这不海蜜蜂解散了吗？然后我是一个自由身权，而且不占名额。当时联赛转会截止是专门给海蜜蜂球员多了一个星期，啊，我就用那一个星期，好像去了南昌，结果第4场中超我就上场了，那时候才17岁多一点。那个时候，左边后卫都受伤了嘛，也是闹人荒。嗯，然后朱军问你敢不敢踢，我说那还有不敢踢的吗？我以为你说漏洞了。我还红牌罚下去了那场。啊，首秀就红牌发下去了，我现在最年轻的红牌保持着。要你俩关系好，就是，对我也容易得红牌。那次就是因为可能刚刚反超吧，就发了一个那个中场球推到边上去了，然后我就上去一个飞铲，当时可能太兴奋了，上半场就冲上去了。对啊，真控制不了啊！肩倒。来自北京中赫国安的热心观众巴先生。巴顿啊，好久之前您进过一个世界波，就没了。在队里是个隐形人，除了比赛其他时间谁也不知道这个人在干什么。我刚一直怀疑小伟在队里的人缘，我现在有点怀疑你在队里的人缘。不太会聊天吧，要不然老能被他查。平时老会聊了。来自北京中赫国安的热心观众巴先生。韦世豪能扣篮。巴顿吗？能扣篮是多高的篮筐？就是篮筐嘛，打篮球篮筐。标准筐啊。那个筐如果就是太翘啊或者什么，我还真扣不了。但如果要有低一点点，稍微往下拉了一点那种，我都基本上都能扣。我一聊篮球他就很不屑。啊，为什么呀？因为他1-1输给他，我邪乎他这种。我第二天年轻球员就是找这种理由，就是不能认输，对吧？看一个报道说，就是你爸爸就是经常在朋友圈发韦世豪进球，韦世豪进球，你是不是这也是一股劲儿？对，我爸就是有时候预测超准。我爸现在就是说，一直陪着我啊，我又到哪里比赛，他基本上都去看。那你俩现在住一块吗？住，我爸妈都来了，都来北京陪我了。因为从小在10岁去了足校，然后到了山东鲁能以后，待到18岁去国外待了4年嘛，就父母也没有陪在身边。你慢慢我长大，我也要结婚成家什么的嘛，他们还是比较想大家趁这几年多待在一块。等你结婚之后呢？我们年轻人关键是结婚之后不想跟父母住在一起，这婆媳关系肯定不好说。
想的还挺多。你说我妈和我老婆，我帮谁啊？你帮谁？哎，这是我这个自己挖坑自己跳，我一视同仁，胆儿挺大呀，真一视同仁。他俩吵架了？他俩不会吵架的，我也不会找一个跟我妈吵架的老婆，对吧？反正话先这么说着是吧？对，绝对会，这是肯定的。其实你爸一直不是跟着你吗？你们俩就感觉是绑在一块儿的关系。我俩我就他是你代言人。对，他怎么是我代言人？我爸总说，以前在蹦我小时候踢球，都说见到我都说这是韦有坤的儿子。但现在到哪去都是他是韦少他爸。什么时候改的？可能从我小有名气以后吧。就是什么时候？因为我爸是安徽省百米冠军。破过就是全国纪录的。所以说小时候去踢球，我四岁半去踢球，人不招我说太小了带不了。那我妈带我去的嘛，然后那只能我爸带我去。我爸一去，大家都认识我爸，让我去给面子，让我去。那就是那个转折点是发生在什么时候？就是说，哎，这是韦少的爸爸。可能就是从去年回来以后吧。去年回来。对，就回中超以后吧。超越我爸，我很开心，因为我俩天天也较劲儿，天天比赛。那怎么比啊？什么都比，打篮球，什么跑步、短跑，什么都比。我跟我爸什么都比。连手表都要跟我比，以前手表可看我比你好，我比你手表好。那是他赚钱，可不是？对呀、啊，那我现在提出来，我也可以买比他贵的表了，我就给他炫耀嘛。我爸说，他说他觉得比不过那一次，就是有一年回家过年，我们在海边扔那个石头，比谁扔得远。我爸练标枪什么的，那爆发力多好啊！他真扔不过我，他觉得自己比不过我。我爸他是直接就告诉你了，他觉得。可能我现在真比我年纪大了，他就知道自己不行了。我就是，因为我们这都已经是当了父亲的人，你说真到有一天说跟孩子说，哎呦，我老了，什么时候能把这句话说出口？那得需要点时间啊、哦。就是现在想想，心里都得颤一下。嗯。而且你像这种韦少这样说，打小这还不是父女，这是父子。一直竞争，还都是要劲儿的人，到一天，哎呀，还是个扔石头这么点的小事儿，突然来这么一句，就是我觉得现在在你心里那个沉重和在你父亲那个沉重，还这句话还不一样。那我觉得就是像现在自己踢球挣钱了，肯定要孝敬父母，必须的。就是说我钱都有我爸妈管着，就是说直接上交，对，大头全是他们的，我就拿点零花钱嘛，就回来先给我妈买车，给家人换好房了。咱踢球不就为了让自己的家人和自己生活的更好，就是他们想买什么就买什么。你妈妈真幸福。觉得因为很多人跟爸爸关系都不是很好，尤其是儿子跟父亲、经常打。对，但你跟你爸也打吧。我跟他我打什么呀？只是打我。单向的，不是双向的。小的时候就跟人打架、不管谁的错先打我，因为知道我老跟人打架。那你然后后来就变成爸就跟人要跟在也是去足校，我说爸你先打我一顿，我说为什么打你一顿、你打完我就去跟人打架去了，就这样，我爸就这样预知一顿，所以一定要赢的那个念头就是从小时候开始的、一定要赢一场，要不然就输两场哟。打到什么程度？他会准备一个小棍子打我屁股，再就狠狠了。棍子炒肉，这都有说法的。炒肉吗？炒肉。我反而记得我妈打我打的最狠，不是我爸。没有他，因为他拿这是个隐藏 boss。没有他拿那锅铲子打的，比那棍子狠。你这个时候你再说，我觉得你妈好幸福。我比他真好、确实好，确实好。他不说了吗？那个什么，造那个关键传球次数，关键传球传威胁球，威胁球一次吗？而且现在前头几个人踢着舒服吧？舒服，太舒服了。这全走脚下了，全技术型。就是边后卫糙点，左边后卫有点糙。老弟带出底线，年轻球员真是没法沟通了。天，聊比埃拉最后都能聊回来。踢左脚的人都知道，左脚基本上不会踢右脚。我要把球给到内线的话，我只能回传和横传，所以我喜欢拿球带传中什么的，一条道走到黑了。你也没传中啊，关键是。我刚接着比埃拉，我本来想聊什么来着，就是在国外，你那个竞争跟在国内的竞争。应该，因为现在95包括后的97什么往国外送的球员挺多的，但你真正要查说从哪队回来，你都知道，在这队踢过多少场比赛都挺惨。是，
就说白了就是能力不行嘛。嗯，我为什么回国呀？我觉得我自己在国外踢不出来了，我才回国的，就这么简单。我对自己有自知之明，说白了，虽然有时候挺欠，但我挺喜欢他的。怎么说呢，就刚出去的时候还是比较那个的，你感觉自己能踢出来的感觉。就因为我刚出去挺顺的，就是后来慢慢踢不上了以后，那个心境就气儿也下来了。嗯哼，我也是最年轻踢不超了，那个时候也是从青年队直接上了一队踢不超、嗯、那时候有梦想，那自己梦想慢慢就没了。因为比赛少还是因为？因为自己能力跟不上了，知道自己踢不出来，能力就梦想就没了，现实就来了。现实就来了，那时候就感觉自己真不行了、嗯、但我前两年时候感觉自己真行，觉得自己就是比别人好。就前面同年龄段的，我就觉得就国外同年龄段，我说国外跟我同年龄段就没有我身体素质好，就觉得他们不行。现在慢慢就没那个感觉。中国球员还有一点就出海外啊，前面没人，就即便你那会儿有自己那水，有能达到那个水平，你也不知道自己能不是不是那个，因为你自己不知道前面没有人呢、嗯、前面没有人你也不知道，那可能我所有在碰到挫折的时候那就是挫折了，对他就是个坎儿了。就是如果说他前面有人，这坎儿可能他有前面的人，你看着他你就能迈过去、嗯、但当就这坎儿可能到这儿一卡就迈不过去了，你就感觉、哦，我可能是不是我不行，你就会到时候一怀疑自己，那就完了，那你肯定就不行。你要一怀疑自己，在国外瞬间你就没有再没有机会了。对，你只要怀疑自己那个气儿下来以后再也爬不上去。还有一点特别重要、嗯、就是中国这环境这个钱太多了。对对对对，你作为一个中国学员你太幸运了，你跟国外比他们是没有退路。对，我一非洲小孩一家老小就指望他踢出来养家呢、嗯、我们呢我们有退路。嗯，就我们的上进心可能就没有人家这么强。对，我觉得好，我踢不出来，我回国也能挣到大钱。人家是背靠悬崖。对，我们是太幸福了，就是很幸运的中国人。那国外球员还问呢，天天要人吗？我都不想跟你一块儿去了。能不能带我去中国？是啊，越低级别，级别低都无所谓，只要能赚钱、嗯。老外比我们其实还现实。给你打架的波波后来问过吗？没有，他们不敢联系我。就是他们确实是。就包括队医，什么乱教练什么的，哪有我刚去球队，教练问我，哎，中国有没有球队？那我想说，你让我踢，我就带你回中国，对吧？我就想说这种话。哎呦，可以啊，开玩笑的嘛，就是说，就他们的姿态很低，就是为了钱，挺现实的，挺现实的。对，但是就是说，也没有现在也没有对自己放低要求，大的梦想没了，我还有小梦想，对，我在追逐那个梦想，对吧？坚持的事儿不一样。对。而且这没有从道德上来说好或者坏的，嗯，就你只要对你的职业生涯负责，你为了你的职业生涯有更高的成就也好，你为了挣更多的钱也好，那是你自己的事儿。哎，第一次国安主场感觉怎么样？哇，太棒了，真的太棒了，真起鸡皮疙瘩。大家围一块儿喊加油的时候，我说你看我这鸡皮疙瘩出来了。我们一入场有那个围巾墙嘛，嗯，然后开场比赛之前，球迷会喊，这里是哪？北京。我们在哪？工体。我们和国安一起战斗。对，哎，我都会了。去的拍的太多了。我们的球队是国安，我们跟国安一起战斗。等一下，全是能背下来的，挺震撼的啊、哦。然后你赢了比赛以后，最后一两分钟补时的时候，还会放我们国安的队歌。对，也挺坏，从补时就开始放一个。对，确实是这种球迷的氛围啊，这种工体就给我们制造出这种主场的氛围啊，也特别棒。确实是魔鬼主场。他刚才说的那些流程在中超公司的流程单里都是没有的，但是每个球员都知道，只要在这踢的时间长的球员都知道，这就像林磊说的变成文化了。慢慢的每个城市他自己的文化根据他地方的特色也不一样，发展出自己的文化了，那就成了。我就记得以前去北京踢比赛时我都有这感觉，感觉一去的时候，哎，我也兴奋。哎，对，我也兴奋，我客场我也去，我也兴奋、嗯，我就感觉那好像在给我加油一样。对，真的是人多看踢球吧，就感觉让自己也表现也越来越兴奋那种、啊嗯、你想你如果说现在16支球队16个主场、嗯、最起码有一半是这样，那一半的比赛质量都是有保障的、嗯、这肯定都挺高、啊、客观就逼迫球员你得在这样的场地里你给我拿出最高的水平，他不是说单一要求说你必须努力啊，从道德上我要求你作为一个职业球员你必须要做点职业的事儿。那你空场3个人看球，我再怎么着职业我也踢不出来。肯定咱02年在01年在北京踢了一年主场，
踢那年主场，那年就完了。那年辽宁队在那会儿，全是保安，坐一看咱保安，这根本没有球迷。去年小伟没来的时候，足协杯我们跟仁和也踢过一场，对，基本上全是国安的球迷。那谁韩鹏，他不是汪强不是开玩笑吗？说就是在封体来看我们比赛的呢，都是下午场。我们比赛，他们顺道路过封体过来先看一场仁和的比赛，然后换上绿色的球衣去封体看了场比赛。那确实，你一个球队且呢，这是需要挺长一段时间，真需要一个就这个常年的这个东西在里面。国外都是百年俱乐部，多小的都是，对吧？但那个什么贡多马尔什么的，就那个都是看台就是那个就是扎那水泥那个，很简单。那老球迷给他喊，完还喊教练不行啥的，骂老太太骂，那真是文化。我去年去德国康复的时候，去看多特蒙德的比赛，他们那个看台哇，全是站在那，就是没有人坐在那。后面有两个球迷，年龄50岁左右吧。说1970年就在这看球，就坐这两个位置。那我们要不要做一档百年节目？等我134岁的时候啊，依然在这里主持。130，有你没我是吧？我也够呛了。磊磊哥哥，磊磊哥，您今天是犯规最多的。我们除了结账的处罚之外，还有一个处罚就是喝一杯特制的山楂汁。小雨，我跟你说，你还没结婚呢。可能我结婚那天我逃也逃不了。为什么呀？豆腐乳吗？这一对小冤家，这都是健康的食材，绝对放心。你看高兴了，这是第一个这么高兴的。养鱼呢？这一看就像老乡给我调的，挺好喝。这还行是吧？哎，没有老乡见老乡，背后捅啊，不，我们最后还是要喊出我们中超脱口秀的口号。你看过杨浩踢球了吧？看了。他喊加油，你知道什么样吗？加油啊！你这个模仿是要是到目前为止，杨浩踢的肯定是最生气的。中超脱口秀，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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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共是142。黑店啊！就当是买五送一了。好 ，OK。好嘞。